韩香见过华妃娘娘。什么还香？本宫可没闻出香味儿，倒是有股子胡骚味儿。我国的公主竟这般不懂礼数，见了华妃娘娘还不行跪拜礼。那个是皇上啦，他特许我不用行礼哦。容嬷嬷，快好好教教他宫规。奴婢遵旨，老奴这就先扒了他这奇装异服。救命啊！救命啊！皇上驾到！大胆刁奴，竟敢欺负朕子香妃，就直接飞位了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布尔国韩香见端赖柔家，特封为香妃，钦此。韩香，这是朕特意为你准备的册封礼，来自西洋进贡的自有包罐头，它添加4大新西兰进口食材，高肉低米，纯净无骨，营养好吸收，爱妃吃起来嘎嘎香。娘娘还有只自有风干粮，也是新西兰漂洋过海来的珍品，1颗风干粮等于4倍鲜肉，用的都是顶奢深海帝王龟3文鱼，这恩宠也是后宫独一份儿了。那谢谢皇上喽。香妃日后可以延续家乡的装扮和礼节，无需拘束。是了，以后都是自家姐妹。华妃，你说对吗？不敢当，我可没那身有异香的好本事，都把皇上给香迷糊了。爱妃你好香啊。